耶、yeah, ，我们不再张了呀！拍照，跟我说。好，谢谢。买就好了。我要隐藏行程再给你。第十天，嗯，去清静农场，对吗？去台中赶，赶时间，赶时间，Let's go, let's go。耶，我没有迟到，没有迟到。到了那个台中的高铁站，在找那个司机的车。好，找到了。门出来就往右手边，市集卖水果。像埔里来讲，他们都说好山好水，然后埔里出美女。但是我埔里来那么多年，20-30年我都没有看过美女。来玩的美女还比他们当地的美女漂亮多了。哇，我今天是真的是没有什么人，是没有什么人，不是。刚那个司机是有讲。最近这几个月，就是这几个星期，很多大马的人都是到清境农场阿里山，全部都是，不是讲全部，就大多数都是马来西亚人、新加坡啊这些。好，谢谢。这个是他的票，一张票是150，150是平日啦。哎，那这条手还要看这个，看到什么？看到什么？放大卖哦。在家里就是先买就好了。我要隐藏行程再跟你说。你买那个，那个叫。难看呢、欸，你看到我肚子放大了。日本没有比较便宜，台湾不用那么累。Hello。哎，他就是，你先喂他，你先喂他，快。你应该是放在地上对吧？喂。那，奥利。等一下。好玩吗？这边。哎呦。哎，很好呢。Run for my life。不错啦，不错，不错啊，可以来 try 一下。安哥讲很多人一定来吃，卤肉饭还有他的汤圆。结果我刚看到个人没有收安哥钱，安哥吃霸王餐。
大家好。Hello， 我们现在要回马来西亚来拜拜。什么？我们现在到了这个名字叫乐业潭，我们叫做 Sun Moon Lake。啊 ，Sun Moon Lake， 英文叫。然后我们现在搭船去那边二号的地方。哎呦，讲好来了，不要介绍一点不简单。啊，你说你说。快点讲，那你。对啊，我们现在一号，一号，我们现在去二号。玄关是二号，他们想吃那种阿婆茶叶蛋啊，他们最出名的阿婆茶叶蛋，然后吃了逛了再去三号。三号就有更多东西吃。哎，为什么刚刚是交代我们吃那个的？吃什么？卤肉饭。哦，是哦。第三号有三条老街。嗯。我们就是这样绕啦，嗯、然后它每20分钟有一班船。它的这个是它的船。转的时间呢、啊？哎，秀一下你的票嘞！一张票哦，蛮贵的，45块马币。45块马币啊！我。哇，你们都知道叫韩碧楼啊？那么有没有人知道这个韩碧楼？也来到我们的中轴线了哈，教大家如何来分辨前面这三个人是板竹。首先呢，看船只的右前。哎，这船了！哎，很差很远哎，以前的高度。哎，空空了呗。看上面，全部干嘛？从马来西亚来到这边5个钟，穿越了几个公里，为了找你。来30块。好，谢谢。那、啊、吃饱了。最好可以回去啊！就是阿婆茶叶蛋，也不懂是不是真的这样好吃。你姐姐没你妈吃的不好吃。这边。没有。这是哪里？没吃日月潭。谁不懂？第二站。第三站。第三呢？这是第三。嗯。欢迎欢迎。欢迎江总啊！竹村。哇哦！这边是划船的，你看它的水退潮退到几公里，以前是到上面那边的，现在退直接退，你看退到都生草了，因为那个司机有讲是从过年到过年前，过年前到现在四月尾啊，接近5月都没有下过一次雨，所以你看几严重。来这边想睡觉，不顶啦，这一滩。我们来的时候，那个海那个湖已经很浅，因为他讲很久没有下雨，所以不好看。加上现在的天气又没有太阳，像阴阴这样了。来到也，但是这边也是没有什么东西玩，看风景吧。然后现在有可能去坐船。回去那个第一个站哦，因为它基本上这个日月潭哦，它是一圈的，然后中间一个湖，所以你要坐船有3个站哦，坐船去第一个站、第二、第三。总结来说，其实这今天第四天了、啊，整个旅游都很不是讲那个导游不好，是讲那个景点。今天罢了。我讲台北是很好玩的。台北尤其是9份10份啊，景点都很美，还有那个女王头啊。可能我们太期待清境跟日月潭了，就是，所以有点。清境看那个羊罢了。美哦。然后是其实是没有什么东西看啊，看美吧，但是来都要去看哦。希望明天第五天的阿里山会好玩一点哦。还有希望不会被 KK Day cancel。还有希望不要下雨。好了，就这样了。嗯，买水喝，很口渴。哇，今天5点醒真的是太累了，然后现在真的很想躺在这边。然后半夜就是我们两点突然间醒一下，我被那个 notification 他的电话，我一睡到一半啊，小 B， 然后我就睡觉前已经叫他关我直接醒来，然后我这样喂，哎，直接喂喂吃了啊，吃了是吗？给我睡了一下。
不过我们今天不是骑马过去的啊、哦，我们是坐船过去的，只要十分钟哦。哦，那位大哥他听到差点想要揍我哦，还好他现在拳头又放下来了，原来是十分钟。好，那船长自我介绍哈、哦，我的名字叫瓦莎比，很高兴为大家来做服务。如果你们不知道瓦莎比怎么拼，可以看一下驾驶座有我的名牌。自己做的哦 ，WASABI 啊，为什么后面有一个点654？因为这是我的 IG 账号。那我们现在呢，就来介绍一个景点。有听过的朋友就是台湾人，没有听过就是外国人。哦，啊，这位妹妹我不认识她，哦，她没有坐过我的船，因为我没看过她。请问妹妹，你有没有听过九只青蛙叠罗汉？有听过吗？好像有。那你知道九蛙是在干嘛的吗？不知道哦。如果不知道，他就是不是台湾人。请问你是哪里来的？马来西亚。马来西亚有没有很准哦？因为呢，哦，九只青蛙哦，台湾人都知道它是测量水位的哦。它总共有九只。如果日月潭的水是满水位哦，青蛙会露出水面一只、两只。水越来越少，青蛙就越来越多哈。哦，然后呢，现在因为缺水的关系有九只。完了哦，新加坡的朋友哦，来萨瓦迪卡哦，来那个看一下九蛙的照片哦，那个不知道哪里来的哦，来哦，我已经全速前进了哦，来，为了你我已经全速前进了哦。我的手机还我，丢掉了，不要丢掉了。介绍完九蛙之后啊，我来介绍水的颜色，因为我们船上哦有新加坡跟马来西亚的朋友。来，我一样哦问一下这位马来西亚的妹妹，哦，妹妹，日月潭的水为什么是绿色的？你有想过这个问题吗？哦，你不知道是因为你是马来西亚人，台湾人都知道哦。那因为我是台湾人，我告诉你日月潭的水为什么是绿色的。其实哦，十年前日月潭的水是蓝色，后来才变绿色的。那为什么以前是蓝色？因为以前是国民党执政啊，哦，后来因为政党轮替啊，哦，才变成绿色的啊，哦，这样了解吗？哦，如果听不懂的朋友哦，因为国民党的党徽是蓝色的，民进党的党徽是绿色的哦。来，以上言论哦都是开玩笑的哦。为什么是绿色的呢？跟政党没有关系。来，大家左右看，什么东西颜色最多？树跟山啊。所以哦，日月潭的水为什么是绿色？青山绿水哦。啊，相对的哦，日月潭的天空如果很好，蓝蓝的天就是蓝色哦。我们的水是没有颜色的，它是看什么颜色越多就变什么颜色。当天所在的长官 VIP Very Important Person 就是我们的前总统马英九先生哦。船长哦，个人就载他载两次。那本身哦，船长的个性啊，我的为人是比较低调，但是我怕你们不知道哦，所以呢，我拿马总统的合照给你们看哦，我很低调。但是我怕你们不知道哦，哎，这是我跟马总统的合照啊，哦，记得我是很低调的人哦，哎，马总统，哎，马英九，哎，他刚从大陆回来啊，哦，对，哦，好了，如果你是今晚住在日月潭的朋友，跟你们介绍。哦，来日月潭要骑脚踏车，从水社哈，哦，骑到象山游客中心。哦，如果有骑旅的朋友要去骑，哦，因为它会经过两座桥，第一座叫永捷桥，第二座叫同心桥，合起来叫永捷同心桥。哦，如果你想要跟你的另外一半长长久久的，就要骑永捷同心桥。哦，啊，如果你跟你的另外一半呢在一起久了累了，想要换另外一半的话，就要过奈何桥。哦，啊，如果你觉得不好笑，就是墨河桥。墨河桥就是不好笑。哦，好啦，水社码头到了。好，哦，啊，今天的行程就到此做个简单的结束了。那我祝大家接下来旅程一帆风顺，旅途愉快，回到家里你们都可以身体健康，发大财。谢谢你们今天的搭乘，谢谢大家，拜拜哦，再见。Terima kasih, jumpa lagi, selamat jalan哦。
拜拜，拜拜，来地哦，拜拜，我要下班了，好，谢谢你，好，拜拜，好，拜拜。OT OT， 一直准备，一直准备。耶、yeah, ，我们再来到我们的酒店，叫什么名 ？SOF 酒店，它的外表是看到好像就这样啊，但是其实它里面是美美的，这是一个设计来的。你们有兴趣的，我会把 link 放在 description， 是蛮美的，然后很便宜，因为是在台中。我们来到了台中，刚刚 check in 一下 hotel， 现在出来换个衣了，然后出来这个逢甲夜市这边走走。现在人家叫欧兰，哇，欧兰哦，看一下这边欧兰哦，这是欧兰，欧兰，哦，特斯拉。